钓鱼挑战，谁钓的长谁赢。你的。大大方方的5局3胜。好吧，那我先钓。为什么你先钓？谁钓？我看你怎么事啊？哎，行局。你这个骗不了我吧？确实有不了。平局，哎，1比0。6种。现在1了，这个感觉得。不得这有什么区别？1比0。怎么？等一下，等会儿假笑。1比1。你看吧，你那个肯定没满月。哎，还是一样长。现在白热化了啊！我就不对，我这个不对。上哪去了？险胜。